我身边有很多有初中生、高中生，还有小学生他们包括小学生啊，现在都是玩题海战术啊，很多孩子啊，真是玩题海战术。高中生、初中生不用说了，那题做的海了去了啊，那不是题海，在我眼里那不是题，那是苦海，太痛苦了，我看着都痛苦，我替他们痛苦啊，因为。联想是我的学生时代，但是这种小方法不见得好用啊，在我眼里是不好用的，我至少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，不快乐，对学习是一种很痛恨的样子，他真的不快乐，那怎么办呢？首先呢，课本你别扔，很多人把课本扔掉了啊，课本啊不会读。读的坑坑巴巴的啊，很多学生学完了一个学期，让他再读这课文，他照着书本都会把这一句话读错，重点的关键知识点全给读错了。比如说啊，这里我举个几个例子啊，我为你而骄傲，I'm proud of you 啊，很多人照着书把 of 给念错了，念成别的介词了，照着书啊，而且不止一次的念错，而且不是一个人。哦，再来一句啊，他是盲人的榜样，She is a model for blind people。还有这个介词 for，啊，这个 for 就是一个考点呢、啊。老师是不是每天上课也讲这个东西呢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在讲。但是就如果老师整天讲知识点的话，是应该讲的，是应该讲，正常是应该讲的。在那个题库里是有这样的题，出这道题没毛病啊，for blind people。这个 for 呢，有人就给 for 和 of 就给颠倒过来了，经常发生，而且不止一次。还有啊，它是你的模型，is a model of you。这里还是一个介词 of，还是很多人给照着读错啊。再来最后一个，I made a special toy for you，我为你啊，是 for。有很多人呢，他又跟 for 和 of 给颠倒过来了。不止一个人，不止一次，而且是照着书读的，读错的。你说他考试能考对吗？肯定不对啊！所以说，书本为本，书本为本啊。那书本就够了吗？高考是选拔性考试，书本够吗？不够，肯定是不够的。但是小学生是够了啊！但是小学生学书本，你可以取得一个非常好的成绩。初中生书本围绕书本转的话，那些知识点也可以让你取得一个不错的成绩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当孩子进入了高中啊，甚至进入到初中，他的世界观、价值观逐渐在形成，他会有自己的兴趣爱好啊。他一个孩子总会有自己的爱好的啊。小女孩可能更倾向于一些小动物啊，小玩具或一些小故事。温馨的小故事，小男孩更倾向于比如说汽车呀，比如说宇宙飞船呐，或者是航空母舰呐，就关于军事方面的，或者是汽车方面，或者机械方面的，或者是建筑方面，总有每个人都会有他自己的兴趣爱好。所有，你记住，所有的兴趣爱好都可以用语言来承载，这句话没错吧？没错，所以说，做家长呢，我们可以做什么呢？我们要发现孩子的兴趣爱好，帮他找到英文的资料啊。你可以上网找啊，可以买书啊，收集的这些呢，他孩子能接受的难易程度，OK，让他看，这不很好吗？那语言是干什么的？语言是沟通用的。这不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信息的沟通吗？当然是我们接受啊，接受我们的接受进来，接受进来呢，可以给孩子再创造一个扩散的啊，用语言把这个信息再放出去啊，这我以后再讲，今天就先讲如何把这个孩子感兴趣的信息给收进来，当然我这里有很多了，我这里百度硬盘里。有很多很多有意思的故事，
包括一些国家地理杂志啊，牛津树啊 ，Res 分级教材全是英文版的，配备 MP3、MP4 啊 ，Video 都有啊，包括还有老师的讲解都有，非常非常全面啊。如果您感兴趣，可以免费问我索取，这是免费的啊，我是花钱买的，但是我可以免费给你。最后总结一下，要知道孩子的兴趣点啊。书本不要扔，不要盲目刷题，要知道孩子的兴趣点，针对孩子的兴趣点用点心思啊，帮着孩子收集信息，因为作为家长，你掌握的资源，掌握的信息量，能动用的社会资源肯定比孩子多，所以说这时候你需要帮助孩子，是帮助孩子，并不是仅仅给他钱，而是在行动上帮助他，帮助他找他喜欢的东西，他总有喜欢的东西，如果你不帮他，他就会上抖音去找，他就会上别的资源上去找，他自己去找，不要让他走这个弯路，你这时候家长要出面干预。 OK